天文台今日早上录得最低的8.6度，是入冬以来最低纪录，亦都是24年来最冻的冬至。香港最高的大帽山气温跌至-1.6度，而在昨日的下午，一名讲普通话的男子报警称自己在大帽山上，因为太冻导致行不动，救援人员连夜封山搜索，直至今日的上午仍未有发现。警方昨日在大帽山郊野公园封路，禁止市民登山。因应天气寒冷和圣诞长假期，医管局今日宣布启动服务需求高峰期特别措施。圣诞节长假期间，会有18间普通科门诊诊所在公众假期提供服务。家庭医生林永和在港台节目表示，最近多了长者因为头晕、头痛、跌倒、手脚无力等原因求医，提醒市民应该多留意老人的健康，协助准备保暖衣物。他亦都指，有医学文献显示，气温急跌超过5度会带来健康的风险，心血管疾病患者可能会出现血压高，甚至增加心脏病发和中风的几率。喂喂，睇完咪走住啊，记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揿钟仔先，撑我哋撑真相啊嘛。